盘点那些生呛八爪鱼的狠人，直播最后一个直接生吞也太残忍了吧！你们敢吃我都不敢看了，哪有这样吃八爪鱼的？看得我头皮一阵阵发麻。此视频无不良引导，切勿模仿。Later， 生呛八爪鱼，来点小料，老鲜美了。撕牙了，要不？我的天哪！撒点葱花，还有芝麻，再放一个无筋蛋蛋黄。拿颗粒。这是什么？来吃这条小腿儿。紫菜加芥末，再加一个腿儿。好来。这芥末太辣了。他现在躺着，不太跟我说。哎呀，你干嘛？还是比较活跃的，少一点，这边吧。可小爪子吃。必须配上灵魂料汁啊！哇，看得我都不敢下筷子了。啊，就这个味儿。哇，吸住盘子了！哎。这里面我放了芥末，有点呛。